我找你们话说。这个大家看一下啊，这是我们浙丘高庄清真寺，临夏市浙丘高庄清真寺，新修出来竣工建不到1个月时间，现在这2千、3千日你这个突然间自称是这个共产党的干部啊，乡政府的领导、市长的领导，自称是领导，但是我们也不清楚，我们老百姓，我们的领导是俺们的人，咱也没见过，确实是各界们自称各界们是领导，没了，我们高庄寺要说是要拆解。说是我们沙化二化了，大家特定的这个员工要拆解，大家要给整个要给走的。好，我们这个老百姓听从你们这个共产党员的、你们官员的话，我们清白。我们如果而且这个建筑如果有不合格的地方是，我们坚决服从呗。我们现在改呗，拆解你们给走，你们给整改，你们俺们给谁改？现在经过这个你们这个整改的过程当中，首先我这个说明这个问题。整改你们说整改的，但是你们我们这么强的任何200多户老百姓了，任何人了没商量，任何人了没通过，啥给了面也没见，啥给了也这个吃这么痛，也不知道你妈这个圈子啥给啥子谁也不知道，你们得是拆解整改的，现在是你们这个整改的困的这个特定的这个员工啊，车上下来的车就车上的，接着划走了，划走以后这个现在大件是全部砸塌了。大件砸塌了，这是我们大件的2楼，砸塌以后上面的中间的这个员工这个整个砸烂了，砸烂以后砸烂这个砸烂小事情，现在我们大件的2楼的整个楼面这个全部砸塌了，这个大家看一下，大家转发一下，这个我们大件的现在是这个2楼，这是这一个买哪张的员工车上下来以后是这个砸成这个了，原意的是这个样子，原意这个样子，这个这么漂亮子，我们学的这个建筑你妈影响了个什么个？你们什么个影响了？现在是你们说是要拆解，这个要拆解。嚯，我们老百姓，你们坚决拥护中国共产党，我们共产党是我们公民，我们中国的公民，我们也受到法律的保护了的。你们说个要拆解，你们这个不合格是拆解，你们拆，但是你们不能像日本鬼子上的这么拆吧？你们分赃倒柜的进来整个大型的这个大型轿车，就是进来还这个大型轿车，这个轿车如果整个就是进来以后是直接你们并进绑到日本人进从了这边的日本人是上次这样拆去了，拆你们任何技术安全这个安全保护措施也没有，你们分割班就直接就这么拆去了，拆开以后整个划到以后大件现在是2楼全部砸塌了，这个大家看一下。大家看一下，刚才这是2楼的楼底，现在我们这个楼上还得看一下，旁边整个如果砸塌过了没有？砸塌过了没有？这是我们新修还是大件？我们新修还是大件？我们新修还是大件？把还是干过，全部是把砸了下来了。看一下，大家看一下，这是我们这个大件式的。你看一下，现在看一下大件的整个铺上的地毯，头件全部砸塌了。这个如果砸了下来了，现在是到处水桶来的大家看一下直接就像日本鬼子进村了这般子。当年的日本鬼子进村了也没有现在你们这一帮人般子这么野蛮没有。你们是更何况是你们共产党的官员，你们是如果是学校你们知识分子，你们是如果是这是文采是你们才你们说你们现在做的就这么的事情啊，大家看一下。大家看一下。大家看一下，我们老百姓究竟做错了什么个了？我们老百姓做错了什么个了？啊！你们说是要整改的，现在说拆解大型轿车就是4院子进来了。经过这个车子当中，幸亏这个跟前人没有，如果人有的话，经过不知道能砸死多少个人，不知道能砸死多少个人。大家看一下。这就是我们共产党的官员嘛，我也不知道这个临夏市哪一位领导，你们是什么领导？你们说哪一位领导？你们是主持人，你们是领导，你们就这么治理人吗？那就这么治理。